于行销人未来会不会被淘汰，你一定要知道的3件事，很多人真的搞错。重点，你以为做行销是在比创意，我跟你讲啦，不是，现在是在比速度。别人一天丢10几支影片，10个广告素才出去测试场，你还在那边等剪片，等设计慢慢修，等你做好流量，早就被别人整碗端走了。很多人不是不会行销，是慢到根本没机会被看到。这件事真正厉害的人怎么做？很简单啦，脑袋一有画面，几分钟就直接变影片变广告，马上丢出去测，哪个会爆，哪个会卖，很快就知道，时间不是卡流程。拿来一直测，一直冲流量。第3件事，接下来差距会越来越夸张。会用新工具的人一天做别人1周内容，不会用的人再努力都追不上。现在学会的人在收流量。